我咯。那个在2019年的时候，那一阵子很流行那个。2019年的时候，那时候韩星三年前的时候，那时候韩星都很流行，就是穿那个睡衣套装，就像这样子。看起来很好看。很好看。就是像这样子。这个。时尚旭。来台湾的时候，我还去看他，然后我还跟他拍照。时尚旭。那你有买他？你有买他这个睡衣吗？没有。然后他身上有穿的，他现在穿。但是我带的不是，我那时候去逛，那时候东大门的时候，然后就看到很多睡衣，然后是很流行，然后我就给他买。这是可以外出的吗？他是说可以外出，但是我穿起来。就真的完全是睡衣，可是蛮好看，我觉得蛮好看的，蛮好看的，就是穿起来就很像，没有这种国民品，其实对啊，老脸就会老气啦，啊时尚脸就会时尚，对，是脸还是脸的问题啦，对，就刚这个池昌旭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要穿睡衣也是很好看，你看他这个，你看他整个搭配对不对？然后墨镜弄起来，他拿什么？头发还有飞抖啊，拿什么搭配吗？他头发有没飞抖吗？有，就像你头发以为哦没有飞抖，还不是抓半天？今天也可以，因为我穿这个，我平常都只会出去吃个饭，今天这样也可以，因为你们这至少也有一个逗点头。OK， 你比如说去隔壁吃饭而已。穿这样的话就会很 NG， 对不对？不会啊，看你开什么车，你骑脚踏车那就是阿婆。送你们。没有，你穿也很时尚，是蛮好看的啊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哇，丢丢妹说这个可以卖海鲜，对不对？可以哦。哦，穿这样可以卖海鲜。可是扣子不能全扣，要看嘛，要看，要看得到吗？对，要露一下，因为真的很，你身材练那么好，对呀，可以，怕什么？是吗？用在这样不会很俗气吗？不会，不会啊。这是一种俗到就是，这个俗气，这个就是不俗气啦。这个就俗气吗？对啊，这个是没有这个我很喜欢运动的那种套装，但是我觉得这种运动套装很尴尬的地方就是他买来的时候。刚开始穿的时候很好看，但是他只要洗过一次之后，这个不好看吗？这个很像在动物园呢，对吗？因为他洗过一次之后，他会褪色，对，然后褪色之后看起来更没精神，嗯，会更颓废的感觉。这感觉就是演唱会彩排会穿的衣服，对对对对，很像，又从家里出来然后去彩排，然后还没有妆发的时候，或者去逛夜市，对对对，而且你是去打扫的人。对对对，搬椅子，第三套是这个，哇哦 ，OK 啊，这个不是很尴尬，这个很尴尬，这个是就我爬山的时候穿的，这很好，爬山穿这样，爬山一定要排汗哦。没有，他这件事有点显眼，很亮。这件事有点像，因为他会滚下去要救他的人，会把你们就好找不到。但是这个滚下去好像看不太到，因为他会跟植物融为一体。哎，你把它穿在身上，外套看看好不好？除非是好看的，我也觉得很好看。嗯，除非那个地方这个还不错，除非那个地方白雪。对啊，这应该是说你今天带来这三套里面最好看。真的假的？真的是啊。可是我觉得我平常完全不敢穿这件出门呢。不会不会啊，因为我觉得好像穿着一个很帅。一个植物园的，我觉得尺寸买太刚好了，对，但要再 over 一点，好，再大一点，它袖长就很刚好。不觉得就很像雨衣吗？这就对啊，对啊，有机能，就是什么只会交通的人，机能型，对，因为这个功能型的衣服其实算好看的，因为平常这种有一点泼水的外套都没有那么的就是时尚感。可是这种功能型外套不就是要素素的吗？没有啊，但你有一点变化是漂亮的，真的啊，是哦，对，又不是乱七八糟的。你除了刚刚第一件像睡衣那个深蓝色素素，你没有一件素素啊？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你第二件在干嘛？对啊，对，包括白 T 还有白裤，你也没有素素，上面都有。可是我觉得像白 T 的话，我觉得如果全白的话，就真的完全就是套装，就是那个睡衣啊，睡衣套装，就是一定要加一点点的，比如一些泼漆的一些变化，才会比较好一点。